全身麻醉是利用药物让病患在手术中达到不痛且没有知觉的麻醉方式。在手术时，如果麻醉程度不够精准，病人可能在术中短暂清醒，或术后发现意识混乱。因此，麻醉医师会依照病人的身体状况、手术方式等因素来制定一个麻醉目标，再使用不同的麻醉方式、不同的麻醉药物来达到精准麻醉。精准麻醉最重要的三大要素为睡着、不痛、不动。睡着，麻醉深度的监测。高品质的麻醉照护需要麻醉深度监测，将药物对全身器官的影响降到最低，加速病人苏醒及早期恢复。麻醉深度监测仪器将麻醉病人的脑波变化数据提供麻醉医师参考，可借此调控精准的麻醉药物剂量，避免麻醉剂量太少造成术中苏醒，或麻醉剂量太多造成术后恢复较慢、瞻望等状况。不痛、疼痛监测。手术过程中疼痛若没得到良好的控制，可能增加心跳及血压不稳定的风险。止痛药物过量亦会造成术后恶心、呕吐、呼吸抑制等副作用。术中持续疼痛监测仪器依照个别化差异客观监测疼痛，让麻醉医师精准调整止痛计划，及时止痛。术中精准的疼痛控制可以减缓术后不适感，减少止痛药过量引起的副作用。不动，术中神经肌肉张力监测。手术过程中使用神经肌肉张力监测调整肌肉松弛药物剂量，让外科医师能在理想的状况下开刀，保障手术过程的安全与顺畅，减少肌肉松弛药物的过量给予，避免因肌肉松弛药物的残余作用导致术后肌肉无力以及呼吸困难，大幅降低相关并发症。相较于传统麻醉，精准麻醉对于麻醉药物剂量更能精准微调，术中清醒发生率较低，术后肌力恢复较快，术后认知功能障碍发生率更低。精准麻醉不仅可以提高麻醉品质，维持术中生命真相稳定，苏醒快、恢复快，减少并发症，还能缩短住院停留时间。